为着方便集中管理，目前伫东风地下道列管的机油有28位。市政府消费局因应即摆冷气团罗南加自然基金会社工，除了送烧茶饮料、针对口健康各类机油，嘛替因帮会案。资赠一些御寒的衣物，包括睡袋啊、暖暖包，还有毛衣，还有外套，还有毛帽跟御寒的袜子。其实除了政府的关心，消费局表示讲，真侪民间团体嘛会发挥爱心，送真侪物资来。当然，疫情期间，机油聚集伫半封闭式的地下道，为了加强防疫，袂使出问题。消费局嘛指派3位机油轮流做防疫班长，来替出入的机油甲民众量体温、喷酒精。那如果异状的话，那防疫班长会启动机制，然后通报给我们。徛伫政府立场，希望讲因会使入去机油中心大，安尼较舒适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